大家好，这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创建我们当前玛雅当中的 CV 曲线。我们可以执行当前创建下的 CV 曲线创建工具。我们点击在场景内呢进行绘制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创建出了我们一根 CV 曲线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打开当前 CV 曲线创建工具的属性。首先，我们看一下上面有当前创建的一个点数。当我执行一个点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创建出来的曲线呢是非常硬的，像这种棱角分明类型的这种曲线。如果选择二的时候，看一下，当我在点击第三个点的时候呢，曲线创建成功。同理，如果选择三的话，应该是第四个点创建我们当前曲线。这个呢是我们当前选择的一个点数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当前呢有两种类型，一种呢是统一，另一种呢是闲长，我们可以通过它呢来进行一个切换。下面呢是对我当前创建曲线首尾的一个设置，例如说我当前去掉该选项，我在创建一根曲线的时候呢，它会掐头去尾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当前呢它显示的是我中间的一段区域，去掉了我开始和结束的两个点。看一下，我们可以点击回车。这样呢是我们当前这种创建方式，这个呢是我们的 CV 曲线创建工具。我们创建完成之后呢，也可以对我们当前这个 CV 曲线做一些编辑。我们可以右键进入到我们当前的编辑点，可以对它呢进行像这样的一些调节。或者呢，我们可以在上面呢添加一些点来进行一些插入点，都是可以的。或者呢，进入我们当前的 EP 点，这样的一个操作。好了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当前我们的 EP 曲线创建工具。EP 曲线创建工具呢，和我们当前 CV 曲线创建工具呢有一些类似。我可以看一下，它也是由我们当前创建的一个点数，默认的咱们都是三个点的。然后呢，在下面也是有两种，一种呢统一，另一种呢是我们当前的一个闲长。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当前这个 EP 曲线创建工具呢，它在创建的同时呢，它是没有壳线的，像这样的一个创建方式。我们可以点击回车键，当前 CV 曲线和 EP 曲线呢，它们之间创建之后呢，控制，一般来说呢，我们在 CV 曲线上会控制的更方便一些，因为咱们当前这个 EP 曲线呢，它是不是很容易控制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一般会多用我们当前的 CV 曲线。这个呢是我们当前的 EP 曲线，只不过是它们的创建方式呢是有一些不一样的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玛雅2001新增的这个贝兹曲线创建工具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在上面进行一个像这样的一个创建，随意创建。如果你想回到其中的某一个点的话，我们现在还可以回到这个点呢，来进行二次的调节。进行继续创建，可以拉伸、缩短，和我们二维 Photoshop 当中的这个曲线呢是一样的。点击回车，这样的话咱们就这个创建成功了。然后你还可以对当前我们这个贝兹这个线呢，再做像这样的一个编辑，都是可以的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调节起来呢是非常方便的。这个呢是我们当前的一个贝兹曲线的一个创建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后面呢，还有一个这种笔刷的一个这种铅笔式的一个创建方式。我们可以点击，可以直接在我们视窗内呢进行一个像这样的绘制。看一下，这样的话我们就生成了这个曲线。但是这种曲线呢，它不是很容易控制，所以说那个形状呢不是很规范。像这样，我们可以对它呢做一些编辑，上面呢有一些 CV 点，也有 EP 点，像这样的操作。这个呢是我们当前的一个铅笔的一个绘制工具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下面最后一个弧线绘制工具，一个
三点弧线绘制工具和两点弧线绘制工具。首先我们看一下三点弧线绘制工具，我可以点击在我们场景内呢来连续点击三个点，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绘制出一个像这样三点的弧线，在上面还会显示我们当前的一个半径值，一个半径值。看一下，当你觉得可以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击回车键，这样的话咱们就绘制成了一个像这样的一个弧线，是比较方便的。我们再看一下后面呢，还有我们当前的两点弧线绘制工具，点击之后呢直接这样进行设置，然后呢我还可以对当前这个线呢做一个调节，方向的一个调节，还可以对这个半径值呢做一个像这样的一个设置。当调节成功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点击回车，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弧线呢就绘制成功了。这个呢就是我们当前讲解的如何来绘制曲线，也就是说一些绘制曲线的一些方式。好了，这节课我们就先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